那一刻也会看天上。那一天记者也问他说，他从看守所的大门一路走到监狱的外门的时候，他也一直在看天上。然后你讲了一句话叫做什么？人家问说你们一直看天上，你要再讲一次？对呀、啊，对呀、啊。不光你避暑有拍这一个，他是跟我讲那一天让我逼着讲自由的感觉真好，讲了三次啊。所以我邀请阿哲吼，甲大家致意一下。啊，伊毋是一个真好讲话的人哦，甚至伊个个性哦，小可会安尼避暑避暑哦。啊，我先和你讲啊吼，甲我只讲，你找你讲，我一寡感想，好无？好啊。好来好，啊，大家鼓拍我声鼓励。啊，所以我要烦恼嘛吼。今天算伊个处女秀了吼、哦，来阿哲来。我想讲，请罗律师先甲大家收一下红包咧，因为我是第一次。哎，这个是啊，那像哪路？多谢，遮侪朋友对我的关心，今仔会当徛伫遮，我爱感谢足侪人。毕竟会当出来，毋是干罗医师一个人，我都做到。包括讲，所有有出力的人，不管有出力无出力，关心的人拢是一个力量。无这个关心的力量，就无迄个能量，多谢各位，谢谢。但迄做的过程中间，你就知影讲，你若要靠这个鼻骨，甲你画完弄，无得平凡，才有真大的社会力量吼。阿哲达到讲，伊会使平凡，就讲靠一人之力，一点都没有错哦。这两件在这个规定上，足济丁公是阿哲的贵人哦，来到三江。咱个司法有伊无好个所在，落错个所在哦，所以我定来讲，咱个路人变被告，路人变犯人，无代无志，你就变犯人诶哦。但是呢，另外一边是较公平个哦，路人嘛会变贵人哦。所以刚刚讲就是说，在救援经验上面慢慢得到一些启发，说你没有用科学证据去说服法院，一直跟他讲他被刑求，法官不想听。真的被刑求，他还是不想听。刑求的可能是真的啊。我们后来仔细研究他那个被刑求的自白哦，我说很快讲，大概是这样。他就自白说：“有了哦，我斜躺在我的椅子上面，就是左侧这个地方，然后拿着改造的自制手枪，改造手枪，那对着苏姓警员开两枪，结束。如果按照后面发现的客观事实是什么？第一个枪改造的自制啦，打咩？这条都唔对啊！开几枪？三枪还两枪？苏先生是丢三枪，是丢两枪啊？自白讲丢两枪，那有没有移动位置？啊、哦，刑判局说他走动位置，他说我没有动，我在我的位置上开。那个所谓的自白哈、哦，你弄到后来就是你欧北供，因为你们在我欧北供呢，刑告不到，现在交代哈。交代一个不可能的版本，因为后来事实证明说全部都不对，啊，法院照用啊，法院用什么？你承认你开枪，所以拿什么枪不重要，开几枪不重要，有没有移动全部不重要，就是你开枪。甚至后来法院还讲说，那你为什么会讲的跟事实都不合啊？你这良心干跳，做干跳，你呢？当时承认的时候故布疑阵，为自己留后路。判决书还在下，你讲他那边哦，而和你熬过这个经验。他那时候自白被刑求，唔敢讲，就是他画面上讲，怕后面全部是刑警，他那边律师在旁边，没有啊，他就一个人啊，唔敢讲啊，他只有很委婉的跟检察官怎么说，
因为检察官说、啊、你在警察局就这样讲，我就照讲。他最后检察官说，那曾用者，你最后还没有什么话要讲，请检察官帮我验枪。我如果是检察官，心里大概会想说，你是在讲啥？啊，你不是申请枪支，你开你叫我验枪支，你验什么意思？你讲者，你现在叫伊验枪，你为什么请他验枪？我也无开枪，我当然叫。我阁无开枪啊！你敢验枪？我知影，我迄种讲的拢唔对啊！哦，今仔我验枪无？无啦！今仔我开始听这句话，嘛不知是心内咧想啥，了你是向阳秀多少？啊，你个声音，你开枪啊？你承认开枪的人，他要求就验枪了，验什么枪？啊，他等于是很委婉的告诉检察官说，你去验个枪就知道我在乱讲。啊，没有没有，就是没有听到，我没有听到，所以。这个案子在这个过程那么辛苦，其实最高法院不是没有看到问题，最高法院第一次发回更审其实就指出若干问题，但是都没有认真的去调查。那这里有好多原因，就是说当时法院没有真正的用科学证据去鉴定，少了一个鉴定，这么说好了，好，就两个所谓的刑事鉴识人员跟法医用作证的方式，没有任何的书面就告诉法官说他开枪，啊，这两个人又没在现场，他讲的就算数了，就被判那个死刑。那一天，检察官在法庭上讲的比律师还勇敢，哦，律师也讲话，有的时候讲的极可能是谁，比较不可能是谁。检察官是直接讲，开枪的就是罗武雄，郑敬哲不是开枪的人，这个人是被冤枉，哦，所以检法官因此而开庭再审。那天，五月三号人放出来之后，他先到渔猎人文餐厅，各位有空的话可以去 YouTube， 看一个影片叫做《家菜》，家呢是家就木字旁，在一个加加减减的家。枷锁的枷。哦，枷锁枷，我可别叫你讲啊，我哥，哎，这头骨这里要搞一下，对。枷锁的枷，压格啦吼，那种压格迄个格啦吼。啊菜，叫菜菜。我刚才讲说，有很多的贵人，不单是像李俊毅教授这些专业人员愿意出手帮忙。其实冤灵平反协会在最近的一些案子，都是路人变贵人，都是跟他们没关系的人出手相救。这个对我来讲，我对台湾社会这片土地啊，感觉非常的有信心。的原因在此，就是那种良知跟良能事实上是闪现在很多人身上，只是没有被发觉而已。哦，加菜这个渔猎人文，他为什么出来的第一天先到那个餐厅吃面线啊？底下 C 等底下提塔公，他们有一段的应该是剩钢筋了。好，死刑案件有一个特别的现象叫待死现象。就没有明天了，什么时候会被枪决没人知道了。有些人是撑不下去了，就写信去跟法务部长讲，你早一点把我了结掉，了结掉，因为我撑不下去。尤其是没有家庭的这种资源，就跟家里唯一的互动是我没钱啊，你寄钱来，喊你来家看，还是无买来家看，在内底就自生自灭，迄种会讲归期死死的家己。金泽算不错，哦，家里人很支持，听了喊。我看了很多罕见 案子，几乎毫无例外，有姐姐现象、妈妈现象，好多都姐姐，哇，那个好多案子都姐姐挺身出来替弟弟喊冤的，哦。那他的家人弟弟啦，哦，他是老大，哦，弟弟，哦，替他喊冤，啊，妈妈他们都很支持，都很相信。我囡仔有做无做，爸母知，我这爸母是非不分，啊，这个哪里做你？安尼也是咧贪污，其实无一定。爱小花一点，斟酌听者是毋是乌白话？无乌白话，那这代志我也弄不清楚嘛吼。所以这个余力人，我已经完拜托对方吼。我律师去接见吼，我都定定去甲关心，定甲支持甲打气。所以余力人文的餐厅的头家吼，苏文文，你先完拜托对方，你会使吼，安尼找只时间吼，定期遐看者哦。啊，到尾因是决定遐看的过程吼。有淡薄困难，因为这个余力人文做一挂社工啊，公益的吼，开餐厅，一楼开餐厅，哦，一挂不幸的少女做中途之家，但是这种所谓的冤案哦，他们比较少做，
所以一开始他们也没把握，就看我那真正冤枉的，伊救唔着人，到甲爱唔着人，赶快惨的，咁着，吼啊，亲像甲听听讲，邱显智来拜托我，大概是袂定拿才对啦。结果嘛是咧信人，不咧信代志。我好，但是要哪只看？啊，我即马一下看，一下无去来看，安尼刚好。啊，人人有期待感嘛吼，所以他就把餐厅员工找来说，我们要去接见阿哲吼，我们一旦下这个决定，就不能随意放弃哦。啊，他们怎么做？他说啊，我们我是主家。去甲伊嘛，毋知要讲啥。啊，看到我嘛，可能也著输嘛，无需要甲伊去讨论案情，只不过是甲打打气。啊，所以讲我主家就是会使做菜，所以伊每个月的第四个礼拜，最后一个礼拜，最后一个礼拜的礼拜四，嘿，你应该讲比我准，你应该随时纠正我。啊，一个月当时有第五礼拜。哇，五个礼拜。我无啥咧过日子，逐天伫遐咧算日子，较准哦。哦，最后一个礼拜的礼拜四的下午四点，安对无？无啦，时间无一定。哦，时间无一定。你啊，定甲打枪去啊！你个阿门啊！大概是拜四的下昼的时间，安尼讲对啦吼。啊，因为食菜嘛吼，所以个。素啦，毋是食菜。啊，食素好食素。食素啊，佮煮一挂素食啦。哦，啊，煮，因内底可能素食可能煮嘛无介好食的款啦吼。动物看了都摇头。哦，动物看了都摇头，迄种素食。动物看了都摇头。啊，所以，伊个做一挂素食啊，热腾腾的吼，送入去互食安尼啦。啊，足紧的时间，十五分钟短短啊吼，啊，佮嘘寒问暖一下，啊，安尼吼，风雨无阻两年，不会，两年外有啦吼。两年八个月，两年八。伊即马出来打礼拜。最后一个礼拜，礼拜四下午四点吧，喜爱看《娱乐人文》报道就对了。啊，台湾的书贩吼，初一十五不一样，哦，啊，这是外口人咧问的，咧讲的话，啊，咱伫圈内人咧看吼，咱的书确实有真大的问题哦。二十几年来，台湾的书是毋有进步？有啦，但是还袂及格，哦，但是毋捌离及格遐尼近啦。你讲六十分，咱即摆可能五十九分左右，哦，勉强要及格，但是伊也是还袂及格，哦。啊，这个是爱有一个司法的转型正义，哦，去对这个代志，当时都转来，哦。啊，什么叫司法转型正义？原来，所以这个就是说，案件的一些错误。一定是人造成，但它的造成的原因是系统性因素，也就是说太轻忽了。各位要这样想，其实我们的司法的正当法律程序算严谨，所以制度上的设计会这样，警察抓到一个疑犯说破案，啊，这个人就一定会被抓去关吗？那叫不一定，所以案子要移给检察官，警政署在内政部的系统底下，检察官在法务部的系统底下，但他们都行政权力环在同一个行政权力环节，这两个部会哦，哎，等于要检察官说了才算，所以检察官要审查。检察官审查说这个案子可以，我要起诉，也不是检察官说了算了，检察官起诉到法院，那法院就离开行政权哦，就到司法权来，那司法权就要对抗他。你看我们给法官很多保障哦，终身职保障哦，法官受到很多的身份上的一个保障的原因在那里，要保障他司法独立，不受干涉跟影响。所以他可以对抗行政权，行政权或立法权，尤其立法权来自于民主的机制产生的。但是来到司法权面前，他就要接受哦。大法官说你立法案立法是违宪，那就违宪了，就无效。所以他本来的机制是 check and balance， 是如果能够发挥功能，错案会变少。所以你看，如果法院能够好好仔细审查检察官的起诉，可能就变少。但法院也不担保一定正确啊。所以你看哦。还有省级救济，一审的法官判了就算了，没有还可以上诉二审，真的可以上诉三审，甚至已经三审定谳还可以非常上诉跟再审。那你告诉我，那到底要干嘛？有需要保护坏人到这种地步吗？很多人不会这样讲，但是他在现代的法治国的原理很简单。你问我，如果讲白了一句话，比赛玩弄人这些代志非常紧凑，不断的 check and balance， 而且只有一种权哦。刑事的责任上
只有一种权，是无死，没有时效。各位知道杀人罪有时效吗？哦，杀人罪跑过三十年，大概就不用办，这个人大概就你也没办法起诉他了。大部分的罪有追诉权时效，有行刑权时效，但是有一个权没有时效，叫平反权。平反权没时效到什么地步？人死了都要还清白。所以在台湾最有名一个死后平反成功的是谁？蒋国清。那这个就是我们在整个司法它所建立的一个防错的机制，有些时候失灵，它失灵的状况底下有些纠错的能力要被提升，找出错来，然后呢本来我们的体系上面就建立有出错机制，把它拿掉，把这个错误拿掉，那这些环环相扣层层监督的体系事实上是有很大的意义跟价值在里面，只不过人们轻忽掉了，哦，就是警察送过来，检察官就起诉了，没有好好查，法官大概闭着眼睛就判，然后二审超一审的判决，三审超二审判决，以至于案子很容易就变成冤案。那这个都是那个角色没有拿捏好，就是你那个角色就是一个监督的角色。如果从这一点来看的话，法官最大的使命是什么？定罪啊，把有罪人关到牢里面去，是那是他使命之一，但他有一个最大的使命，是一个不能去回避的使命，叫做法官不可以冤枉无辜的人，一点权力都没有。他说人民哦，就像那个秋天的那个树叶上面那一层很薄的霜，而权力就像那个会伤人的太阳，会让那些霜化为无形。化为无形，所以如果是把一个人无辜人冤枉的话，家破人亡是必然，伤害一定是永久。所以张学芬在曾永哲被释放那一天就写这么一段话，说希望在这个案子上面说，所有的司法人员要把这件事情刻进你们的灵魂里面，人民真的就像那个秋霜一样，你们如果一不小心，你们那样的一个烈日般的权力化掉是无声无息。那1999年，民国88年那个全国司法改革会议，事实上并没有成功，所以小英总统在他的政见里面要再做二次的司法改革，希望这一次一步到位成功。而我认为，相当的轻易来讲，时机已经到了。我也很期待，哦，我们的在这块土地关心哈、哦、我们这一个司法人权的人哈、哦，能够把你们眼光跟注意力放在这件事情上面，这个就是让司法越加的开放跟透明。你要防免它错误，最好的方法就是公开透明，跟民主的机制没有什么不同的道理。这个就是我们要走的下一步，司法民主化。这一步若走得到，台湾的司法有可能跨过及格线。以前张娟芬啊，阿个 Face 联盟哦，有咧看一挂死刑案件哦，画完弄来优先先看哦，优先先看。所以以前看到郑永哲案件，第一个就发现讲这个案件有大问题，就是张娟芬，敢无法落来？唔是呢，妹妹你讲要读社会系。某这个材料，有的人吼、哦，翕起片啊，就是较灵。我听讲，迄时阵郑庆泽案件吼，捌投去司改会，司改会有一组人嘛咧做冤案救援。啊，这组人咧做的过程上，就是嘛是啊律师吼，啊人含冤案件看看，大家讨论者吼。迄阵啊，像无立案啊，哦，司改会无立案，但是张庆元认为讲，这种案件跨过真大个问题，像这案件，到即马为止无律师出手来救。哦啊、所以他救掉了，救一个叫给他郑庆泽。郑庆泽一刚开在线案件吼，我阮一个律师来，律师讲一句话，真正真古锥。伊讲我做律师遐尼久啦吼，唔捌吼，甲检察官徛共边过啦。检察官拢坐伫我的对面吼，阮两个拢下来下去吼，是头一条，两个是徛到顶讲这个案件爱判无罪。所以真辛苦，邀请法官讲，法官，你这个官啊，看有真重，这个案件唔免伤侪证据，应该判无罪才对啊。哦，
啊，发现我真紧过，对这人行开始再生。但是发现冤枉这个代志吼，爱协调，袂使对立。大家我想办法讲，如果咱法律人的良知，这个案件是冤枉的话，无人会使袖手旁观，爱做得出手。所以，伊案件某种一个程度，已经是台湾司法一个大要件啦。什么要件？隔阂。隔阂这个代志，相当之困难。你讲要检察官承认，讲家己甲起诉一个案件，甲判死刑是唔对的，足难的啦，足难的。这人遐嘛无命的，啊，这经手的检察官、法官。如果你讲伊拢做唔对，迄感觉甚至袂赢，迄是足歹看。啊，你要互司法去承认讲伊家己的错误，而且唔是讲律师去发甲大家认为讲伊错误，这错误是伊家己嘛认为讲这个案件确实是一个冤案，有问题。所以很多的这些专家也好，不是专家的一般的常人也好，其实如果看到有冤有错哦。在能力所及的范围内，我发觉啊，都愿意哦。我常常在一些场合讲到一个案例，跟高中的女学生有关，应该是去年还前年忘记了。台北城有一条新闻，就一个老人家哦，行动不便，他在街头就失禁了，大小便就拉了。那三个高中女生就过去哈，搞五爷啊，替他清理善后。其实我们只要抱这一个心，不一定是在救援这些冤案，在其他地方也一样。咱台湾这块社会，这块土地，不爱如何？我咧讲，哎，有价值哦，咱做台湾人有价值，因为咱这个社会也是有一挂有力量、有理想的人，哦，做阵行，哦，做阵行，都不是一个人尔，做阵行，哦，我也是头恶鬼，不屑看。我嘛是够恶鬼，可不忍看，我会让你不得不看，而且要看进去。那在能力所及，我等下讲一倍所及的话，我们一定要回来面对自己的这些黑暗的过往，共同面对，不是谁的责任的问题。当作没看到的漠视，才是真正的伤害。你的冷漠，是对这个社会最大的伤害。我们先邀请罗律师跟我们说，你想对司法说一句话是什么？哎呦，你要先讲一下，我说写一个讲出来，大家比较听得懂。因为我现在担心这样，我如果这样讲，我不知道你们听不懂。检察体系要成立完善定罪小组，听懂请举手。哈哈哈哈，不错，听得懂在讲什么啊？简而言之了，这个在美国他们有一个制度，就是。在检察长的办公室里面哦，有专职的检察官在做平反的工作。平反这件事情由律师跟被告来做是非常辛苦跟能力不足的。最有能力救援冤案的人真的是检察官，像郑应哲这一件就是检察官起的再审。那我向来的讲法就是自己的冤案自己救了，就是说这个是你们搞砸的事情，你们要有责任感把它做起来。但又喊口号没有，就是说你一定要有预算跟责。去做这件事情，那检察官的角色比之其他的法律人角色更加的不同，他一只手要追缉犯罪，但难免会伤到人，而伤到人这件事情他不能弃而不顾，他回头收拾，所以他有一个两面性是矛盾的，哦，既要办人又要救人，但这个正是检察官公益色彩之所在，哦，我也认为在法官、检察官、律师里面最难做的那个人叫检察官。非常不容易，所以既然在去年的吕介明案、今年的郑经哲案，检察官已经两度出手为被告利益提起再审成功，但这是一个偶发性的案件，这样看，我认为应该把它制度化下来，哦，让检察体系有一个自我反省的机制。这地方跨不？这地方我亲我真正呢，那你讲一下，你搁跟你讲。我写一句话，这句话是，没有标准的标准，不是标准。这句听无对吧？这实在爱解释一下。因为吼，我伫派出所内底有拄着，之前可能恁有捌看到这个新闻，三亿罚款，吴景斌
伊是台中高分院的民事庭的法官，伊是涉贪，但是有迄个刑刑甲伊共嘛。这里的同学对了。但是我因为我就甲请教，因为伊是法官嘛，我来请教讲，恁做法官的标准是什么标准？伊就甲我回答讲，因为因法官有一个制度是讲，因老师有面顶的人来视察，伊就问讲，恁判案的标准是伫什么标准？伊的回答就是讲，没有标准的标准就是我们的标准。所以我也写一句话，没有标准的标准不是标准。多谢。